有內地女子日前來港光顧香港一間連鎖冰室，及後出現心跳加速及狂冒冷汗，最後要入急症室就醫。她在網上公審該港店，聲稱光顧期間有不少細思極恐的細節，包括服務員聽到我們要小冰時表情慌張。該內地女近日於小紅書發布長達500餘字的公審帖文，交代光顧該冰室的驚魂24小時全記錄。她當日和2個閨蜜由廣州到港，他們在中午在該冰室點了招牌咖喱牛腩飯加凍奶茶、檸檬茶。飯後3小時，樓主本人開始心跳加速、手心冒汗。至當日凌晨4時，樓主嚴重失眠，我躺在床上，像喝了10杯咖啡，完全睡不到。她的2名閨蜜，其中一人整夜睜眼到天亮，另一位閨蜜半夜3點心臟狂跳，呼吸困難，緊急送急診打鎮定劑。在急症室治療後，樓主交代醫生診斷結果，認為他們出現心悸及失眠，高度懷疑食物刺激、凍飲類可能含過量茶鹼、咖啡因，以及不排除食材變質引發急性反應。樓主在帖文中指當時就覺得奶茶有股奇怪的苦澀味，其次檸檬茶顏色異常渾濁。他更言之鑿鑿指出，當日該冰室的服務員聽到我們要笑冰時表情慌張。帖文引發熱烈回響，被分享至多個社交平台，不少網民質疑女事主和閨蜜當日是檸檬茶和奶茶兩溝同飲，才引致異常反應。樓主更聲稱店員聽到要小冰神情慌張，不少網民更質疑問：小冰怎會慌張？香港人十有八九都叫笑冰。最後樓主竟坦誠回應 ：DeepSeek 寫的某些情節是虛構出來的，但不過誰不到是真的。不少網民非議樓主用 DeepSeek 虛構情節，質疑公審帖文指控的真實性。樓主再回應說：第二天我們3人分別睡不到是真的，有一個去急診也是真的。涉事冰室在社交平台回應事件，仍指稱女事主可能是溝飲出事。檸檬和奶在我們的字典裏是互不相容的，要謹記。對於當事人使用 AI 虛構細節、誇大事件以博取關注，導致輿論誤導，公眾應理性辨別網絡信息，平台也需加強審核，防止 AI 輔助造謠。